网上关于张凌赫的各类爆料层出不穷，但绝大多数人只看到了表面八卦，却从未知晓事件的完整真相。今天我们抛开网传的碎片化信息，聊聊这位1.9米刘男演员背后那场颠覆大众认知的行业霸凌。先问大家一个问题，手握千万片酬，坐拥顶级流量，粉丝阶级能挤爆整个航站楼的一线男演员，真的有人敢肆意欺辱吗？答案是肯定的，而且是明目张胆的多次施暴。被当众长乖，被揪着头发撞击硬舞，被直接拖拽出房间，这些恶劣的伤害事件全部真实发生在张凌赫身上。率先曝光这一切的是和他合作出演剧集《逐玉》的搭档田曦薇，两人在剧中饰演情侣，戏外也是关系不错的朋友。田曦薇手中握有现场录音文件，还有多位在场工作人员的详细证词。起初他一直选择沉默，不愿将内情公之于众，可看着张凌赫的精神状态、身体状况一日不如一日，他最终还是选择挺身而出。但发生的代价无比沉重，他的社交账号被平台限流，本人遭到不明人士的恐吓威胁，发布的真相内容也被反复删除，多次下架。不聊空泛的猜测和舆论争议，我们直接还原横店酒店事件的完整始末。根据内部知情人士的现场口述，事件发生在今年4月下旬。当天，张凌赫结束剧组拍摄工作，刚回到横店入住的酒店房间，就被几名身着正装的陌生男子强行叫走，并非本人自愿配合。随后，他被带入酒店另一间客房，房门被当场反锁。房间内聚集了7、8个人，涵盖影视公司高层、行业资源投资方，还有多名身份无法核实的陌生人员，气氛十分压抑。很快，现场局面彻底失控，一行人强行要求张凌赫喝酒应酬。考虑到次日清晨有高强度打戏拍摄，为了不耽误剧组进度，保证拍摄效果，张凌赫委婉拒绝了喝酒的要求。这句合理的推辞彻底激怒了在场人员。一位戴眼镜的中年投资方当场翻脸，抬手就狠狠扇了张凌赫一巴掌，巨大的力道让他险些从座椅上摔落。这还没有结束，对方紧接着揪住他的头发，狠狠往茶几上撞击。房间内其他人不仅没有劝阻，反而全程围观起哄。整场冲突里，张凌赫自始至终没有半点反抗。并非他无力挣脱，而是他心里清楚，一旦出手反击，自己辛苦打拼的演艺事业会瞬间崩塌。事后，张凌赫被人直接拖拽出客房，他身上的拍戏戏服沾满酒水污渍，嘴角破损出血，手腕处也留下了清晰的捆绑勒痕。这一幕幕细节都被当天在场的剧组工作人员私下证实，是绝对真实的现场情况。很多人都会疑惑，一线顶流艺人当众被霸凌，为何无人制止，无人追责？答案残酷又现实，没人敢管，也没人有能力管。这场冲突从来不是临时起意的争执，而是一场精心策划、蓄谋已久的针对性打压。抛开舆论传闻，我们用实打实的痕迹和证据，就能看清张凌赫长期遭受打压的真实处境。首先能直观印证一切的就是他肉眼可见的身体变化。很多人好奇，身高1.9米的张凌赫，如今体重仅有110斤，这个数字足以让人触目惊心。今年3月底，张凌赫受邀接受央视专访，镜头里的他面部凹陷，脸颊消瘦，状态异常憔悴。当时不少网友误以为是拍摄角度问题，或是素颜出镜的正常状态，没人往深层原因深究。可后续流出的片场路透彻底推翻了这些片面猜测。画面中，他的手臂纤细干瘪，如同竹竿一般，四肢、膝盖、胳膊上布满大小不一的淤青伤痕。行走时脚步虚浮，身形不稳，整个人看起来虚弱无力。4月底拍摄归卵期间，还出现过令人揪心的一幕，没有任何打戏动作，无需高强度发力的情况下，他2次双腿发软，当场倒地，始终无法自主站起，最后只能依靠演员林允和现场工作人员搀扶离场。事后工作室发文回应，将原因归结为低血糖、腿部抽筋，但结合他的身体数据来看，这个说法根本难以服众。按照健康标准，
1.9米的成年男性，标准体重至少在160斤以上。而张凌赫110斤的体重，对应的 BMI 数值仅为 15.9， 远低于成年人健康体重底线，属于重度营养不良，身体机能早已濒临透支崩溃的边缘。或许有人会说，艺人刻意减重是为了贴合上镜需求。据悉，张凌赫曾为了贴合角色形象，2个月内只食用水煮餐，硬生生减重30斤，将体脂率压制到 10%。要知道，正常成年男性的健康体脂率区间为 15% 至 20%， 他的身体状态早已远超合理减重的范畴。这根本不是艺人自律塑形的结果，而是长期被消耗、被施压的最好证明。镜头无法骗人，反复出现的淤青、不受控制的摔倒、暴瘦脱相的面容，全部都无法用普通拍戏受伤、刻意减脂来解释。酒店施暴事件也绝非个案，这只是众多打压事件中唯一被外人窥见的一次。长期关注他的网友应该记得，今年4月初的高铁站风波，当时张凌赫遭到大量私生饭代拍的围堵贴身拍摄，人群不断推搡拥挤，有人故意上前冲撞他，还有人将手机直接对到他的面部拍摄。监控画面里，他低头隐忍，眉头紧锁，眼眶通红，状态濒临崩溃。当时相关热搜词条刷屏，网友议论纷纷，有人心疼他压力过大，也有人无端吐槽他矫情敏感。但没人知道，这场令人窒息的围堵只是他长期承受的日常骚扰之一。更早的时间线可以追溯到去年，剧组匿名工作人员曾爆料，张凌赫身上的淤青伤痕早已常态化。他经常被莫名约谈，每次约谈结束回到片场，整个人都像被抽走所有力气，沉默寡言，毫无笑意，身上总会新增新的伤痕。剧组所有工作人员都看在眼里，心知肚明，却没人敢于过问，更没人敢于出面帮忙。大家都害怕得罪背后的资本势力，最终被行业封杀，彻底失业。其实不止张凌赫，近2年内与艺人遭遇的系统性骚扰和打压，早已形成灰色产业链。仅2025年1年，就有近20位艺人公开发文，怒斥私生骚扰、业内恶意针对的行为。张彬彬遭遇酒店房间被非法闯入，汪苏泷健身过程被恶意偷拍，张新成高速行车被车辆长期尾随逼停。这些看似是粉丝过激的私生行为，背后时则是有组织、有资本撑腰的灰色产业链。艺人热度越高，流量越大，遭遇的针对性骚扰和打压就越严重。张凌赫之所以被重点针对，核心原因很简单，他爆红出圈，却没有深厚的资本背景兜底。凭借《苍兰诀》爆火之前，张凌赫只是无人问津的小透明演员。剧集出圈后，他一跃成为内娱顶流，手握顶级流量、商业价值，影视资源全面暴涨。可在资本眼中，他从来不是一名踏实演戏的演员，只是一台可以无限收割利益的赚钱机器。资本的操控逻辑十分直白，逼迫艺人接手不想拍的剧本，参加不愿赴约的酒局，配合所有透支身心的变现活动。乖乖听话就能稳住流量和资源，一旦拒绝反抗，就会遭遇全方位的打压、羞辱和消耗。张凌赫的遭遇就是最真实的写照。此前全网刷屏的粉底液将军梗，看似是网友自发的玩梗吐槽，实则也是资本精心策划的舆论剧本。今年3月，有网友吐槽张凌赫妆容厚重，给他取了戏谑的外号。随后还有业内人士发文批评他涂脂抹粉，毫无男演员风骨，一时间全网嘲讽声四起。梳理时间线就能发现猫腻，这场全网抹黑风波恰好发生在官媒央视发文盛赞竹玉剧集文化内核之后，刚被官方平台认可夸赞，转眼就被全网群嘲抹黑。舆论风向很快又再度反转，大批通稿开始心疼他身形暴瘦，拍戏辛苦，完成先踩后捧的2次热搜收割。全程下来，张凌赫始终保持沉默，没有一句辩解，没有一次发声。他的高光成绩、憔悴状态、沉默隐忍，全都沦为了资本操控舆论、收割热度的工具。看似风光的顶流身份，实则连自己的形象、口碑、状态都无法自主掌控。很多人疑惑，艺人遭遇不公对待，有合同、
有法律，为何不维权、不反击？这正是内娱资本最可怕的规则。绝大多数爆红艺人的经纪合同中都隐藏着严苛的对赌协议。公司前期投入巨额资源包装艺人，要求艺人必须在规定期限内创造数倍的收益回报。一旦无法完成业绩目标，就要承担巨额赔偿。即便打官司维权，漫长的诉讼过程也会彻底消耗艺人的演艺生涯，最终落得被雪藏、被行业封杀的结局。这就是资本的闭环套路：先倾尽资源，把普通人捧成顶流，再用合同和利益牢牢套住艺人。但凡敢于反抗，就彻底摧毁其事业。而冒险曝光这一切的田曦薇，也绝非一时冲动。他和张凌赫算不上深度挚友，却是片场最懂他处境、最能看穿他异常的人。2023年爱奇艺尖叫之夜，两人首次正式同框，后续合作拍摄《逐玉》，戏内是默契情侣，戏外也成为相处融洽的好友。田曦薇性格开朗外向，大大咧咧，内敛沉闷的张凌赫刚好和他互补，私下两人会经常聚餐聊天，互相串门。剧组人员透露，张凌赫陷入情绪低谷、状态低迷时，田曦薇是为数不多能让他展露笑容的人。也正因如此，他最先发现了张凌赫的异常。他很早就发现张凌赫身上频繁出现不明淤青，每次被问及缘由，都只会用拍戏磕碰敷衍搪塞。说话时眼神躲闪，不敢对视，肢体也会不自觉颤抖，状态十分反常。田曦薇早已心生怀疑，只是一直没有实质性证据。直到4月酒店事件当晚，他途经酒店走廊，无意间听到房间内传出物品砸碎的声响，还有压抑的闷哼声，瞬间认出是张凌赫的声音。他悄悄靠近门缝，录下了房间内的完整现场声音。后续他又多方联络，找到多位在场工作人员核实细节，完整拼凑出事件的时间、地点、涉事人员和全过程。他清清楚楚知晓曝光真相的后果，会被限流、被威胁、被网暴，甚至影响自己的演艺事业，但他还是选择了挺身而出。如今事件被压制，热度被抹去，可真实的伤害永远无法掩盖。1.9米的挺拔身形被消耗到仅剩110斤，片场虚弱倒地，无力起身，当众被长官揪发、拖拽羞辱。这些遭遇放在普通人身上是确凿的故意伤害案件，可放在内娱艺人身上就被包装成了行业潜规则，艺人必经磨砺。当下2025年，国家已正式出台《影视行业劳动保护条例》，文娱行业综合治理10条，不断完善行业规则，整治内娱乱象，行业环境正在逐步改善。我们普通人或许无法直接撼动资本格局，但可以拒绝成为资本操控舆论的工具。不盲从刻意带节奏的舆论剧本，不参与跟风抹黑或刻意共情的流量狂欢，不把艺人当成供人消遣的娱乐消费品。在真相被掩盖、不公被漠视的时候，多一份质疑，多一份关注，多一次转发，就能让更多人看见内娱真实的乱象。一个中国男演员没唱没跳，就在湖南卫视走了40秒，结果把内娱跨年天花板顶穿了，还顺手完成了一次让海外网友集体上头的文化输出。张凌赫黑大衣红内衬，冷脸台步配专属 BGM，40秒血洗全网。TikTok 2创破 3.4 亿，多国趋势登顶，海外网友为模仿他，连奶奶拐杖都抢光了。这哪是走路，这是用东方气场攻城略地。我们先回到那个跨年夜，灯光渐暗，专属 BGM 的前奏开始响起，升降台缓缓从舞台底部升上来，一个身穿红黑丝绒大衣的身影出现在舞台中央，很多人第一反应还没认出来是谁。当聚光灯完全打在他身上的时候，弹幕直接炸了。张凌赫穿的是 Sander Show 定制的红黑丝绒大衣，身高192厘米，把这件大衣撑得气场十足。100随着他的每一步翻动，他手里拄着一根纯银权杖，皮质手套包裹着手指，湿发被头梳得一丝不苟。他走到舞台前侧，摘下墨镜。就是这一瞬间，冷白皮搭配浓颜五官，挑眉之后，嘴角微微上扬，梨涡若隐若现。前一秒是冰山霸总的气质，下一秒切换成了甜系男友的状态。
弹幕上全是关于摘墨镜的讨论，有人说墨镜是用来封印颜值的，摘下来的那一刻直接封神。这40秒里每一个细节都经过了反复打磨，从登台时的冷冽眼神，到中途微微挑眉，再到第35秒摘下手套轻抚权杖的动作，每一个节点都被网友截屏转发。光手套特写这一个片段就在短视频平台被转发了上百万次。有网友评价说，这35秒的性张力比很多演员40集电视剧加起来还强。走秀之后，张凌赫个人账号发布的片段12小时之内点赞突破322万，相关话题单日阅读量突破5亿。这段走秀能封神的原因可以从3个角度来分析。第一是节奏感，40秒被分成了4个清晰的段落，登台亮相、眼神压制、摘镜破防、温柔收尾，每个段落大概10秒，起承转合完整清晰，这本质上是在用身体动作完成一个微型表演。第二是道具使用，权杖、墨镜、手套3样道具各有功能，权杖是威严的象征，墨镜制造距离感，手套是禁欲感的点睛之笔。当他摘下手套轻抚权杖的那一刻，制造出了一种特殊的张力。第三是表情管理，张凌赫的表情变化幅度很小，从面无表情到微微挑眉，再到最后的歪头比耶，每一个变化都踩在节奏点上，这是减法表演的思路，不需要多余的动作，只需要眼神稍微变化一下，观众就能接收到情绪信息。有表演专业的博主分析过这段走秀，结论是这种微表情管理比挤眉弄眼的表演方式难度更高。真正让这件事扩散开来的是这段40秒视频在海外引发的连锁反应。视频像病毒一样传遍了各大海外社交平台。推特上有博主专门开设话题，逐帧分析造型细节，从大衣面料的材质到权杖的流线设计，分析的专业程度不亚于时尚杂志。TikTok 上张凌赫 Walk 话题的播放量一夜之间暴涨到数亿，各国网友进入了集体上头的状态。有人请求红黑丝绒西装半永久，有人把走秀 BGM 封为年度暴走神曲循环播放，美妆博主集体复刻他的冷感墨镜妆。最出人意料的是权杖模仿潮，大量外国网友不分男女老少，拿起家里能找到的各种棍状物体开始模仿走秀。有人拿扫把，有人拿雨伞，还有人穿着睡衣拄着奶奶的拐杖在家里走台步，试图复刻那种霸总气场。网友评论说，这不像霸总登基，像偷了奶奶的助行器去赶集。还有一个网友形容这个画面像电影里拄着拐杖练太极，气场只能靠脑补。这些搞笑模仿虽然看着荒诞，但背后说明了一个道理，真正的美学表达不需要翻译。那些外国网友可能不知道张凌赫是谁，没看过他演的戏，但他穿着红黑大衣拄着权杖走出来的那一刻，所有人都能感受到那种来自东方美学的克制却极具张力的气场。法国时尚博主评价他的台步是雕塑动态化，韩国网友说他是东方古像美学天花板，泰国粉丝开始学中文就为了能看懂他的采访。这段走秀最终在海外平台收获了超过34亿次的曝光，伦敦顶级商场 Harrods 还循环播放了这段走秀片段。张凌赫的走秀之所以能在海外引发这么大的反响，关键恰恰在于他没有刻意输出。他没有穿唐装，没有拿扇子，没有做任何中国风的标签化动作，就是穿了一套现代时装，走了一段现代台步。正因为如此，他的东方气质中那种含蓄内敛克制的力量感才被放大到了极致。这就像一个中国人说英语说得再好，外国人也会觉得这是在模仿他们，但一个中国人用中文讲了一个好故事，外国人反而会被吸引，甚至愿意为此去学中文。如果张凌赫只是一个长得帅台不稳的男艺人，这件事可能火3天就过去了。让这40秒变成现象级事件的是他身上呈现出的反差感。第一层反差是舞台形象和日常性格的对比。跨年舞台上的他眼神冷冽，气场全开，每一步都带着掌控感，但综艺节目里的他玩道具都能把道具甩飞出去，然后自己傻笑。被人开玩笑的时候反应慢半拍，脸说红就红。有网友翻出他以前在综艺里的片段，他认不出杨幂和刘诗诗的五官区别，
一个和杨幂合作过的人认不出杨幂，这是让很多人觉得意外。还有一次，他在节目里被要求模仿表情包，模仿出来的效果比原版还好笑，自己却完全不知道笑点在哪里，一脸无辜地问是不是自己做错了。第二层反差是职业身份和学历背景的对比。张凌赫毕业于南京师范大学电气工程专业，是一个学强电的理工男。他曾在采访里说，出道前的理想是进国家电网工作，结果现在成了被网友称为人类版迈巴赫的艺人，连迈巴赫官方都亲自下场互动，表示期待合作。从想进国家电网到被认证为人类迈巴赫，这个转折确实很大。据说为了这短短40秒的舞台，张凌赫秘密特训了整整6周。他头顶书本练习平衡感，对着镜子反复琢磨眼神管理，连走路的角度都仔细测量过。一个简单的摘墨镜动作可能练了几百遍，就为了找到那个合适的角度。这种方式很像理工科学生做实验解方程的那股较真劲儿，只不过他把这股劲用在了走台步上。网友评论说，别人跨界靠天赋，张凌赫跨界靠刷题。有网友翻出了他大学时期的照片，穿着格子衬衫，背着双肩包，头发有些乱，在实验室里做实验。那时候的他应该不会想到，几年后的自己会穿着定制大衣，拄着权杖，站在全国观众面前走秀。第三层反差是高人气和真诚态度的对比。按照常理，一个人火到这个程度，多少会端起一点架子，但张凌赫在走秀的最后，对着镜头做了一个歪头比耶的手势，那个瞬间打破了之前建立起来的霸总形象。他在线下遇到等待的粉丝，会用喇叭喊话说自己身体没问题，让大家别淋雨了。他在社交媒体上和粉丝互动不说套话，就是简简单单的打招呼说晚安。他保持连续15个月每月更新定制语音的习惯，这不是经纪公司安排的营业任务，就是他自己想跟粉丝说说话。他会帮粉丝优化星空照片的参数，还贴心保留原图水印。杀青照因为涉及太多人的隐私，选择不发布。生日直播拒绝朗读粉丝私人信件，理由是万一对方不愿意呢。合作方评价他时说，他的底色很好，做人做事都有分寸感。第4层反差是精致的外表和接地气的自我认知。张凌赫虽然长相出众，但他对自己的颜值认知似乎和普通人的评价有差距。有次采访记者问他觉得自己什么时候最帅，他想了好半天，最后说觉得穿睡衣的时候最帅。还有一次粉丝夸他帅，他回应说是不是你们滤镜开太大了。这种对自己颜值不太在意的状态和那张脸形成了强烈的对比，也让他和粉丝之间的距离被拉近了。随着张凌赫40秒封神的话题持续发酵，网上的讨论也开始出现分化。支持方认为这才是内娱需要的艺人，不靠绯闻，不靠炒作，靠实打实的业务能力出圈，还顺便完成了一次文化输出。质疑方认为演员不好好磨练演技，整天靠走秀博眼球，不值得吹捧，40秒的台步就能叫封神，说明内娱的标准太低了。还有人拿他和专业模特比较，虽然走得不错，但和专业超模相比还是有差距。支持者的回应是，专业模特展示的是衣服，张凌赫是在用走秀讲故事。那40秒有起承转合，有情绪递进，有霸总气场，也有少年感，这不是单纯走路，而是表演。有人翻出以前一些明星走秀翻车的案例进行对比，认为张凌赫这台步在跨界明星里已经算顶级水准了。央视新闻下场为他的志玲造型证明，称其源自传统戏曲文化。国台办点赞他主演的《竹玉》在台湾热播，称其激发了两岸情感共鸣。这场争议延伸出一个更深层的问题，在这个时代，一个演员的价值应该怎么衡量？是不是只有拿奖演正剧才叫有实力？走秀出圈时尚感强就不算业务能力？张凌赫自己在采访里说过，外形优势需要用作品来支撑其分量。他一边接竹玉这样的权谋大戏演隐忍的皇子，一边接归鸾这样的仙侠剧演清冷的战神，角色跨度拉得很大，看得出他在努力拓宽自己的戏路。为了竹玉里的武打戏份，他减重10到15斤，身披40斤的戏服拍摄，假打都能打到身上青一块紫一块。一个能把40秒走秀走出霸总登基既视感的人，会不会甘心只做一个花瓶，
答案应该是否定的。还有一个值得思考的角度是，为什么偏偏是这次走秀引发了这么大的讨论？过去演员跨界走秀往往会被骂不务正业，但张凌赫这次虽然也有批评的声音，但支持的声量明显更大。这说明观众的需求发生了变化，观众不再满足于偶像只管帅就行的单一标准，他们希望看到一个立体多面、有血有肉的艺人。你会演戏、会走秀、会唱歌、会搞笑，越全能，观众越认可。张凌赫能在短时间内从一个长得还不错的男演员变成现象级艺人，不全是因为他帅，还因为他努力、真实、有趣，把颜值、实力、性格、情商汇集到了一起。这场40秒走秀背后还隐藏着几个更深层的东西。第一个层面是他打破了流量等于数据的刻板印象。过去提到顶流想到的就是粉丝控评数据、打榜各种榜单，但张凌赫这波出圈靠的不是粉丝刷数据，而是视觉冲击力本身。一个不走流量路线的演员，用40秒的时间让全网的普通观众心甘情愿地为他点赞、转发，2次创作。这说明在内容过剩的时代，真正能打动人心的永远是优质的内容本身，无论你是顶流还是素人作品，才是最终说话的依仗。有些做内容的朋友经常抱怨流量都被头部创作者吃完了，新人没有机会。但张凌赫的例子说明，机会永远留给那些能把内容做到极致的人。40秒不算长，但如果能把40秒里的每一个细节都打磨到位，这40秒就足以产生巨大的影响。第二个层面是他完成了一次无额外成本的文化输出。无成本不是说这个舞台没花钱，而是说张凌赫没有刻意去迎合西方审美，没有故意穿龙袍秀功夫搞东方神秘主义，他就穿了一身红黑大衣，走了一段台步，摘了一下墨镜，笑了一下，操作很简单。但这种简单的背后是东方美学里藏与陆的平衡。红与黑的碰撞是炽热与沉静的对话，丝绒的厚重与权杖的凛冽是力量感的含蓄表达。最深的火焰有时在冰层下燃烧，最烈的奔涌有时在静默中完成。这种克制的张力恰恰是东方审美最核心也最难向外传达的东西。当外国网友因为这段走秀而自发的关注和讨论时，他们是被这种美学力量击中了，不需要翻译，不需要解释，美本身就是通行证。一位法国网友评论说，他不知道张凌赫是谁，不知道他在做什么，但能感受到一种难以用语言描述的美感，那不是西方审美体系里的东西。这就是文化输出的一种境界，你不需要主动说这是中国的，别人自然会好奇这是从哪里来的。第三个层面是他给内娱行业提了个醒。文化输出这件事不一定只有宏大叙事才能完成，它可以是一件相对简单的事情。一个精心打磨的舞台，一个有魅力的艺人，一个被精准捕捉的瞬间，这些都可以成为文化输出的载体。张凌赫这次走秀的成功说明，与其花几百万买热搜搞营销，不如花时间打磨一个真正能打的舞台。与其整天想着炒作制造话题，不如思考怎么把自己的专业能力做到极致。在信息透明的时代，观众的眼睛是雪亮的，能拿出什么水平的作品，观众就给予什么级别的反馈，没有捷径，只有硬实力。第四个层面是他重新阐释了偶像这个词。过去偶像往往意味着完美无懈可击，不食人间烟火，但张凌赫展示了一个偶像也可以有笨拙的瞬间，也可以跟粉丝开玩笑自黑，甚至偶尔出糗。他并不完美，但正因为不完美才显得真实可接近。完美的东西让人仰望，真实的东西让人愿意靠近。张凌赫之所以能从一个长得帅的演员变成被广泛讨论的公众人物，部分原因是他敢于展示真实的自己，不刻意包装，不端着，不把自己太当回事。这种松弛感在行业里是一种相对稀缺的特质。张凌赫的40秒印证了一件事，机会从来不是等来的，而是在别人看不到的地方用长时间的准备磨出来的。他为这40秒准备了6周，头顶书本练平衡，对着镜子练眼神，把理工男的较真劲儿全用在了舞台上。这个逻辑对每个人都有参考意义。我们是否为自己人生中的关键时刻做好了准备？那个关键时刻可能是面试时的自我介绍，可能是一次重要的汇报演讲，
可能是某个能够改变人生轨迹的瞬间。当机会出现的时候，能不能稳稳地接住它？有网友评论说，看了张凌赫的走秀，突然觉得人生中那些看似不起眼的短暂时刻，其实都值得认真对待，因为很难预判哪一秒会改变一生的走向。虽然这个说法带有一定的戏剧性，但它指向了一个基本事实：持续的准备和在关键时刻的稳定发挥，往往决定了结果的好坏。不需要过度渲染这件事的意义，但它确实提供了一个观察样本。一个人如何在公众视野中完成一次高质量的表达，以及这种表达如何被不同文化背景的观众接收和理解。以上就是今天的内容。如果你觉得这期视频对你有启发，请点赞、订阅并打开小铃铛。你心目中还有哪些内娱舞台能称得上文化输出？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你的想法。另外，你有没有为自己人生中的某个关键时刻做过长时间的准备工作？也欢迎在评论区交流。感谢你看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第5个层面是它意外重塑了明星走秀这个内娱边缘环节的价值。以前跨年晚会里的走秀环节，要么是主持人串场时的背景板，要么是赞助商广告的带货植入，明星走2步，摆个 pose， 念句广告词，观众连看都不会多看一眼，弹幕里飘过的都是快进和好尴尬。走秀在晚会导演手里一直是可有可无的调味料，没有人想过它能变成主菜，更没有人想过它能变成一场席卷全球的文化事件。但张凌赫用40秒证明了，不是走秀这个形式不行，是之前没有人认真对待过这个形式。这就引申出一个更扎心的问题：内娱有多少形式是被人敷衍对待的？开场舞、串场词、互动游戏、颁奖礼上的获奖感言，这些看似可有可无的环节，有多少是被当成走过场来处理的？主持人在台上念台本念得面无表情，嘉宾在台下刷手机刷得明目张胆，观众在屏幕前拖进度条拖得毫不犹豫。所有人都觉得这些环节不重要，随便应付一下就行，台下的观众不会在意，屏幕前的观众更不会在意。但张凌赫用40秒打了一记响亮的耳光，他证明了不是观众不在意，而是你没有给出值得在意的内容。当他把走秀当成一个微型表演来打磨的时候，观众不但没有跳过，反而主动把进度条往回拖，一遍遍地看，一帧帧的分析，甚至不厌其烦地参与2次创作。那些曾经被视作垃圾时间的环节，其实潜藏着巨大的可能性。问题从来不在环节本身，而在于有没有人愿意把自己的专业能力和审美追求注入其中。很多人可能会觉得，这是不是太较真了？不就是走几步路吗？至于练6周吗？不就是摘个墨镜吗？至于练几百遍吗？但恰恰是这种质疑的态度，才是整个事件最值得被讨论的部分。在一个习惯了差不多就行，及格线万岁，能交差就不较劲的行业环境里，一个愿意为了40秒死磕6周的人，天然地具备了稀缺性。这种稀缺性一旦被观众捕捉到，产生的能量是巨大的。观众不傻，你是不是用心了？你是不是把它当回事了？他们一眼就能看出来。你敷衍他们，他们就敷衍你；你用10分力气，他们会还你100分的热情。这不是什么深奥的道理，但在实际执行中能做到的人寥寥无几。再深入一层看，张凌赫的这次走秀还无意间触发了另一个很有趣的现象，就是记忆迁移的价值。他学的电气工程专业和舞台表演之间看起来毫无关联，但如果我们仔细分析，会发现理工科的思维方式在他的舞台呈现中扮演了重要的角色。电气工程是一门极其讲究精度和逻辑的学科，一个参数的偏差可能导致整个系统的崩溃，一根线路的接错可能引发连锁故障。这种对精度的苛求，这种拆解复杂问题并在每个节点上寻找最优解的思维方式，被他完整地迁移到了舞台表演中。他不是以演员凭感觉的方式去完成这段走秀的，而是用一种近乎工程师的思维去拆解它。他把40秒切分成4个段落，每个段落10秒，各自承担不同的功能。他精确计算眼神变化的时机和幅度，精确控制摘墨镜的角度和节奏，精确测量权杖触地的位置和力度。
这些操作背后是一种将感性表达进行理性拆解的能力。很多人以为艺术是感性的、自由的、随性的，但真正顶尖的艺术表现背后往往有着极其严密的理性构架。就像一个优秀的建筑师，他的作品可以充满诗意和想象力，但支撑这份诗意的是精确到毫米的结构计算和对材料力学的深刻理解。张凌赫把一个理工男做实验的那套方法论搬到了舞台上。问题是他的研究对象、实验对象是他自己。他用自己的身体做变量，反复测试不同表情幅度对应的观众反应，反复调试不同节奏点产生的情绪效果。这种自我量化、自我优化的能力，在演员这个普遍强调靠天赋、靠悟性、靠感觉的行业里，是一种降维打击式的存在。当别人还在讨论这个角色我能不能演的时候，他已经把怎么演好这40秒拆解成了若干个可以逐个攻克的子任务，然后一个一个的去完成。有网友调侃说，张凌赫可能是第一个把走秀做成毕设的人。这句话虽然是玩笑，但说中了这件事的精髓，他用作学术的严谨在做表演。这也解释了为什么他的海外爆红和以往那些刻意讨好西方审美的国际化尝试截然不同。过去有不少国内艺人尝试打入国际市场，路径通常是去好莱坞演一个边角料角色，或者在红毯上穿一些看不懂就对了的前卫造型，又或者在社交媒体上拼命用英文发内容，试图融入西方语境。这些做法的底层逻辑是我去接近你，你接纳我。这种逻辑本身就暗含了一种文化上的不自信，好像中国文化要走向世界，就得按照别人的游戏规则来，就得在别人的审美框架里寻找一席之地。但张凌赫的案例提供了另一种完全不同的路径，就是我足够好，你自然会来。他没有说一句英文，没有去任何海外平台主动宣传，没有在舞台上添加任何所谓的东方元素去刻意强调自己的文化身份。他做的就是在中国本土的舞台上，用中国团队设计的服装，在中国观众的注视下走了一段台步。然后世界各地的网友自己找过来了，他们自己去搜这是谁，自己去翻译那些中文评论，自己去研究红黑配色在东方美学中的含义，自己拿起身边的东西模仿它。这个过程中，主动的一方变成了海外的受众，他们不是被宣传轰炸而被动接受，而是出于纯粹的审美冲动主动靠近。这种由内而外的吸引力，远比任何精心策划的海外营销活动都更有穿透力，也更持久。因为营销活动可以制造一时的热度，但无法制造真正的文化认同。文化认同只能来自文化本身的魅力，而魅力这种东西没有办法硬塞给别人，只能让别人自己发现。当法国时尚博主把张凌赫的台步称为雕塑的动态化时，他们没有意识到自己正在接受来自东方的审美标准。当泰国粉丝为了看懂他的采访开始学中文时，他们没有意识到自己正在被中国文化吸引。这才是文化输出的真正姿态，不是用喇叭对着别人的耳朵喊看看我多好，而是在自己的地盘上把事情做到极致，然后安静地站在那里，等待那些识货的人自己走过来。再往回看，那个在综艺里认不出杨幂五官的张凌赫，那个差点进了国家电网的张凌赫，那个在大学实验室里穿着格子衬衫配双肩包的张凌赫，和舞台上那个气场全开的霸总形象，其实不是两个人。他身上一直有一种不被外界轻易定义的特质。当行业习惯性的给艺人贴标签，你是古装美男，你是流量小生，你是甜宠剧男主的时候，他总是在用自己的方式打乱这些标签。你刚把他归入长得帅的甜系男友那一档，他转头就给你走出一段冷峻霸总的40秒。你刚觉得他是靠脸吃饭的偶像，他转头就用理工男士的死磕精神，把一段走秀做成了被逐帧分析的研究案例。这种无法被简单归类的能力，在当下这个信息极度碎片化、注意力极度稀缺的时代，反而成了一种稀缺的竞争力。因为这给了观众一个持续探索他的理由。一个能被3个标签概括清楚的艺人，观众看完标签就结束了，没有进一步了解的欲望。但一个不断产生反差、不断打破预期的艺人，会让人产生好奇，他到底还有多少面是我不知道的。
他下次还会搞出什么东西来。这种好奇心本身就是巨大的流量驱动力。张凌赫的40秒走完之后，大量新入坑的观众做的第一件事不是去查他的百科资料，而是去考古他以前的综艺片段、采访视频，甚至大学时期的旧照。他们不是在消费一个已经包装好的产品，而是在主动参与一个发现真实的人的过程。这种自发性的探索深度是任何营销手段都无法强制实现的。